各位下半身约你下半身，我是心理医师钟宏斌医师。母亲节快到了，先祝福天下的母亲们幸福快乐。那今天我们再来谈谈膀胱过动以及困扰的尿失禁的问题。第一个就是大家最常见困扰的这个尿道发炎，那常常就会有一些疼痛不舒服。那这个我们在之前已经有特别专辑做过了，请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膀胱过动，那膀胱过动常常就会有频尿啦、急尿啦这方面的问题。妇女朋友呢，她发现奇怪，她在大笑啦、咳嗽的时候会打喷嚏，或是在运动的时候，怎么突然会有漏尿的问题，造成她生活上的困扰，甚至有些人就造成她不敢跟人家出去玩。那这就是所谓的尿失禁的问题。膀胱过动常造成的原因，事实上呢，它是因为在膀胱除尿的过程里面，它应该是没有收缩压力的，而它到了某个容量的时候，它才会去收缩，然后让尿排出去。可是膀胱过动的患者呢，他就是他的膀胱过度的这个敏感，在还没达到尿意的时候，膀胱就会刺激，让你觉得一直想要去解小便，而造成的这种频尿啦、急尿的感觉。其实它的发生率还蛮高的，在台湾目前来讲，大概每5个就会有1个人会有这样的问题。什么叫急尿呢？就是当你有尿意的时候，没有办法克制自己，一定要赶快去上厕所，不然就会有漏尿的问题这就是所谓的急尿的感觉。频尿就是说呢，当你在正常的饮水的状态下，你的白天的尿意次数需要大于8次以上，或是晚上每天一定得起来1次以上，那就是所谓的频尿跟夜尿。在膀胱过动症的治疗方面呢，其实我们分为2阶段。第一个阶段是所谓的就是行为治疗，你在膀胱觉得想要去解小便的时候，可以稍微忍耐一下。那另外是生活习惯的改变，比如说你在饮水方面呢，你这比较刺激性的咖啡茶这些量变少，或是在晚饭以后水就不要喝太多，那让膀胱的这种本身的敏感度降低，那就可以让膀胱过动的改善。可是如果说你已经到了比较严重的状态下，就需要去用药物，因为药物可以让你的膀胱过动的这个敏感度降低，让你不会因为急尿频尿而一直想去上厕所，而改善你的生活品质。最常见就是自然生产，因为女性自然生产以后会让膀胱的肌肉撕裂，而造成她骨盆的肌肉变松，而让她没有办法去支撑她的膀胱，所以当她每次咳嗽运动的时候，她就会漏尿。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女性到了更年期以后，那更年期以后女性的荷尔蒙的降低也会让肌肉变松。比较严重的呢，平常的日常生活的时候就会造成困扰她可能连轻轻的走路啦，她就会漏尿，那都是非常严重的。那她的治疗方面呢，其实第一还是依照她的严重度。那在轻度的患者，或是平常还没有这些问题的健康的女性，就可以先增加这个骨盆肌肉的训练，例如核心肌肉的训练、骨盆肌的训练，那大家耳熟能详凯格尔的训练。那当然这东西都是需要持之以恒的，透过这些运动训练呢，去增加你骨盆肌肉控制的能力。有很多人他如果比较严重的话，他会告诉我们其实效果没那么好。常见的一个就是他的训练方法不对，第二个就是他的病情已经到非常严重了，所以才会造成效果不好。那另外的方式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有些药物是可以辅助的就是让你的膀胱不要那么过度的收缩让你在膀胱尿失禁的方面可以改善。可是一般我们的经验来讲呢，如果说是比较严重的人，一般的这种训练或是药物的效果都不好。那这种病人如果说你走路都得会漏尿的，就需要手术。现在的手术的方式有非常非常多种，那也都非常的安全。其实我们许多的这个女性朋友呢，在面临这种尿失禁的时候，会造成她很大的困扰不管是在这个膀胱过动，常常去找厕所，而且不敢出门，或是在这尿失禁的时候，常会造成他有一些味道，或是他觉得自己在社交活动的时候产生一些问题。那这些其实都是可以经过专业的医师的咨询，然后予以协助跟治疗。所以女性朋友自己不要过度的去因此而忧虑，儿女们也更应该鼓励母亲来面对这个问题我想这些都是可以解决的。有关男性健康的问题，欢迎到我们粉丝专页留言